离开北京，告别了我熟悉而又亲切的机关领导和同志。我不再是一名中央机关的干部，而即将成为一个在遥远的山村带领群众巩固脱贫攻坚的成果、推动乡村振兴的第一书记。这种角色的转变，突然使我的心情有些紧张。我担心自己没有农村基层工作的经验。 更怕在这个伟大的进程中辜负了组织的信任和重托。你看，我买了新车！你看！ 你给我爸车撞成什么样了？大兄弟，大兄弟，对不起。来来来，别吵了，别吵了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警察。警察。哎呀，兄弟，没事儿。你看，你人蹭蹭过点皮都没有。哎，这个农民兄弟进城啊，做点小买卖，这不容易，是不是？你看，你看这后面堵死了，你这是不没事吗？没事，算了吧，啊，这车后面你看后面全堵成片了，散了，散了，散了。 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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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堵着了啊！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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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快走快走，行了散了散了散了，谢谢大兄弟啊！快走吧快走吧啊！谢谢警察同志，谢谢，走了走了，谢谢谢谢哎呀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哎，你好同志，您看谁动过我这车吗？这车钥匙谁给我拔走了？ 警察同志，助人为乐是对的，但是你这下车不拔钥匙不大对吧？是是是，您说的对，您也看见了，刚才这情况，我实在是有点着急，下回注意啊。那个您，哎，你这人，你谁呀你？白朗，老田，哎哎，你怎么来了？ 杨连长，别来无恙啊！哎呀，指导员啊，我这下午还有工作，咱们就只能以茶代酒了啊！来，老杨，欢迎欢迎，干杯！哎呀，咱们这一别也有7年多了吧？可不是吗？哎，你到底干什么了？给你看看，嗯。师傅，那停那停，这辆车站你就在这停。小猴子，还想逃出如来佛的掌心？哎呦呦，我真没想到，这堂堂的中央机关的白大处长，能来我们这么偏远的一个小地儿任第一书记。看来中央。 对这个巩固脱贫成果、振兴农村经济，这力度可够实在的。那当然了，其实这芈月山村啊，是个人杰地灵的好地方。嗯，嗯，看什么看也不认识我了呀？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怎么不能过来啊？你坐飞机来的呗。笑笑，别你我的了。 我这人说的自责，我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导师的女儿，李小九。哦，这是我老战友杨永和，现在是楚山县公安局的副局长。你好，你好，杨永和。杨副局长，你好。你好，来，快请坐。好。嗯，一起吃碗面吧。羊肉可以吃吗？行，跟你们一样。羊肉烩面再来一份。嗯。不是我说你大老白，你太不够意思了，自己开车先溜了，害我坐飞机一路追过来。不行，白叔叔，你得给我把那个机票给报了。 你们这个，这我这，一会儿这个白叔叔，一会儿你什么辈分？我这你别听他瞎说，他就是我一小跟屁虫，一天到晚的，一会儿叫我叔叔，一会儿哥哥，一会儿二大爷，什么大老白，他是想起来什么就叫什么。别话，别话，别话。嗯，刘老师知道你过来吗？
行行行，您给既然小娇已经来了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嗯，到边远的这个农村啊，哎，体验一下生活挺好的。您轻人，就应该多走走，多看看。是啊，大老白，你以为我是过来度假来了？你又不是不知道我的那个硕士毕业论文还缺少社会调查的支撑，现在有这么好的机会，可以了解乡村。 考察农村发展的情况，挺好，好事好事。写论文是吧？好，你好好写啊，差不多就赶紧回去吧。你在这待时间长了，我没法跟刘老师交代。哎呀，来来来，快趁热趁热，快吃吧。嗯，喂，行行行，你们先稳重，我马上过去，马上。有事啊？哎呀，得，我这中午还陪不了你们了，有一场经济实践，得马上回趟局里。 那你赶快去吧，我这一会儿就导航自个儿找吧。那下午你这有什么事儿？你马上给我打电话。好，好，好嘞，好嘞。那你们赶紧吃吧。好好好，再见啊。哎，嗯。不像你们这样的人，我为什么要听你出来？兄弟们也三天三夜跟我们睡觉，我没吃饭，现在这耗着，我就不信耗不出来，就得要个说法。好，我跟你说了，吵吵什么呀？有人来了，我天天在这闹，到几天了？闹什么闹？ 给你们所有倒药变了，清扫建筑垃圾，织毛公司的登场业务不办理，往哪倒？这是有手续有规划的，闹什么呀？啊！说话客气点儿，你们倒垃圾你们没理，你说你倒垃圾有手续，你把手续拿出来呀！拿出来！哎呀，大老白，我跟你说，这前面的路可不好走啊，你一会儿得慢点开。嗯。哎，小小，你记住啊，一会儿到村里啊，不要暴露咱俩的身份。 早点进钱回来修理了，要是水窖全塌了，那咱家就没水做饭了。好的，爸，再见。好，两分钟，六块钱。你也知道，咱们村子通讯处打电话白天是1分钟3块钱，晚上是1分钟4块钱。我也知道，你家比较困难，这样，你先欠着，等你上山采了玫瑰蜜，卖了钱，再还给叔叔，好不好？ 你好啊，小姑娘。你哪来的？啊，我是来旅游的。嗯。哎哎哎哎哎，干什么？啊，干什么？我看这有个通讯处啊，我看这下去。
想打电话，你得花钱。你不用在那儿试了，整个芈月山，就这儿有信号。啊，手机给我，我替你试。你看，听见了吗？听见了吗？这两条短信算我送你的，打不打？多少钱呀？你外地来的吧？嗯，一分钟20。哎呦，够贵的呀，一分钟20块钱。你这收完了钱，交到哪里去呢？归村集体所有。大老板。啊，大老板。哎呦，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找你半天。啊，就这儿有信号，能打电话。我不是让你在车里等着我吗？你怎么跑出来了？你还说呢？你把我一个人扔在那车里，天又快黑了，我一个人在那多危险呀！哎，干什么呢？当我不存在呢？我是芈月村的村主任，兼治保主任，重点打击违法乱纪，专门抓坏人。看你们一男一女跑到我们大山沟子里，肯定是上这儿来乱搞啊！你说什么？证件拿出来，我看一看。你刚才说你是芈月山村的治保主任？对呀。大老板，别跟他废话，我上去打电话，这有信号是吧？给我爸打个电话。干什么？哎，我干嘛你？干嘛你？行，哎，别动手啊！来来来，咋回事啊？吵吵啥呀？抓着一对乱搞的狗男女，你别胡说八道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切，他谁？行，都不吵吵。三道拐误的那辆北京牌照的车是你们的吗？哦，是，添麻烦了啊。你们是旅游的吧？是啊。哎呀，现在也没有合适的车帮你们拽呀。这样吧，我是这个芈月山村的村主任，我叫江建国。不嫌弃的话呢，我来安排，今天晚上就在村里头将就一晚上，明天我找车帮你们拽车，你看这样中不？那太感谢了。你好啊，江主任。你好，欢迎。来吧，我来给你们安排吧。来，请，来吧。哎，别站着，坐，来，好，谢谢。自己来，来，喝水。哎，谢谢。哎呀，你们这两口子心是真诚啊。这翻山越岭的，特意来给芈月奶奶庙上香，我跟你说，值。真的这么灵啊？灵，可灵了。哎，那二大爷，咱明天也去求一个。你就别想了。二大爷，他没关系。我呀，看你们二位心也挺诚，我也就不瞒着了。咱们这儿啊，正张罗着给奶奶洞修奶奶庙呢，捐款100元以上，那名字都给你们刻到功德碑上。100元小号字儿，200元中号字儿，500元大号字儿，1000块钱就给你们刻拳头一样大的名字，捐2000元，我单独给你立个功德碑。要是大姐，你能不能另外再给我安排一个屋子？因为我们俩不能住在一个屋子里。明白。两辈人是不是？赵经理，这急三火四的把我叫来，有啥急事儿？我说，蒋主任啊，蒋建国，你弄啥嘞？你说，你看看啊，我劝我自己半天，刚把我自己劝活。劝自己干什么呀？这是，我劝我自己，别抽你个大嘴巴子。瞅我，张建国，你拿了我的真金白银，你不替我办事是不是？啊，今天你们村的那个刘庆玲带着一伙子人来围堵我们公司来了，啊，败坏了公司的形象，影响了公司的业务。张经理，您多多包涵吧。行，到现在这伙子人还躺在我们公司的门口了，赶紧想办法给他弄走。你说，刘庆玲这伙人吧，这真是软硬不吃。他仗着自己是退伍军人，那真是那架势，天不怕地不怕的，我也头疼的。再说了，咱们之前不是商量好的是到建筑垃圾，可是你们呢，
那一车一车医院的沾脓带血的那些脏东西，还有那个化工厂的呛鼻子的尾渣，你都跟建筑垃圾混在一块儿，你们往玫瑰谷里倒。那一下雨啊，谷口水沟的水啊离得那么近，它能不污染吗？那是后村十几户人家的水窖储水的地方，你真当那你山村老百姓呢都是痴呆，都是哑巴？我说蒋建国，我就纳了闷了，你到底是站在哪一边的？算了，行，你现在啊是帮他们看我的热闹哈啊，这样你赶紧退钱吧，给你儿子儿媳妇找的那个工作，还有给你盖房的那个钱，你都退过来。赵经理，您真是误会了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您是啥意思？我的意思是啥呢？现在这个刘青你跟马志刚这伙人呢，他抓住垃圾的证据，那就等于抓住理儿了。咱要真较起真来了，那对咱们没好处，咱们吃亏，是吧？你跟他们呀，咱们不要硬碰硬。耶耶，咱得想个招破他的局，不是？耶耶，还破局？你破啥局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他要是真是较起真来，咱也不怕他。咱上边有人是支持咱们。哎呀，这个芈月山呐，那可是个好地方。哎呀，刚听说领导到了，哎呀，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对，哎呦，远迎啊！您是？啊，我叫刘慧啊，是村里的那啥。什么？来，坐。这村干部都没在村，这工作队老梁、老赵也不在，不过没关系啊，这个村的工作都在我心里装着呢。你们只管把钱和物啊，尽管交给我，你们就算完成任务了。哎，然后我再安排会计啊，再给记个账。我村里情况是这样的啊，一共是647人，刚摘帽的呢33户，一共139口，这里还不包括。我说大明白啊，你这个业余的二书记就别瞎张罗了，人家啊是来借宿的。借宿的，中。你要是这么说呢，我是站在咱公司的角度上啊，我直接老当，我跟您说，您要是听不进去，您还怪罪我，也行。这样，那所有的钱你估个数，你告诉我，我砸锅卖铁我还给你，还有我儿子和我儿媳妇的工作的事，你随便处置啊。蒋哥，你干啥？你干啥呀？你说你，哎呀，你说这事儿，我能不跟你说吗？我能不来气吗？啊，行了，你看看这个啊，这是你3个月的工资。不是工资，行了，你拿着吧。不是工资，哎，你赶紧拿着吧啊。行，你说啊，他真生气了，我能不来气吗？行了，哥哥，你给我支支招啊，你说我该咋办？光生气管啥用啊？那不早晚输官司的事儿吗？那我咋办啊？你先别急啊，听我跟你说。我跟你说，你别跟我说，我听我的。跟你说呀，这个。梁老师啊，那缸里的水我都打满了，辛苦了，齐贵儿。小燕儿，你还有什么吩咐没有？如果没有，就让齐师傅回去休息吧。哎呀，齐姑儿，你可真好命，秀燕又给你洗衣服了。是。哎，你可记住了，你一定要照看好我们秀燕。梅老师，一定的，一定的。
走，流氓！去！哎，滚开！臭流氓，滚！哎，滚！臭流氓！哎！警官，警官，放手，放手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放开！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别动！臭流氓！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！算了，我想你们，咱们走吧，那走了啊，我们好，好，好，哎，好了，对，早点回去休息吧啊，让大家受惊吓了，没事，走了，快回去休息吧。沈爷，您这是在挑草药啊？是啊，警令到了，我得准备败毒汤。哦，败毒汤？嗯，你刚才喝的那就是啊。哦，这个每年呢，一过了立秋，这村里跑肚拉稀的人就多了起来啊。每年总有那么几个年老体弱的过不了这个口。可是，到今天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原因。这不，我赶快得准备败毒汤，熬好了给各家喝了，能让大家平安的过了这一关。那跑肚拉稀肯定是跟吃喝有关系啊。这一年四季吃的没什么两样啊。啊，你说那个柴米杂粮，应季的蔬菜、油盐酱醋，还有自家水窖的水，那可就为什么一到这季节？就犯毛病啊！这，那还是应该好好找找原因啊。这腹泻肯定是跟吃喝有关系，这饮水饮食的问题，这可不是个小事儿啊。现在啊，有些事儿就没人管。哎，想当年呢，这芈月山也是远近闻名。那个几年前电视台演《芈月传》，嗯。可我们的电视收不到。嗯，是是是是。哎呀，芈月山真是恬静优美啊，资源宝贵，大家真应该好好珍惜啊。是啊，这要珍惜啊，可是就有人败坏。通往我们村的公路啊，三年前就修了。可是不知道怎么修的，是又窄又短，那质量也太差了。陷车断路，一下雨班车就不能走了。有人说这是质量问题，可是也没见谁是较真查过呀。工作队的梁队长那倒是正义，可是也没查出个子母卯酉。结果县里边帮扶评比的会上啊，他都排了个地末。哎，沈爷，我听说咱们这儿这个芈月奶奶洞是远近闻名啊。哎呀，要说起这个洞啊，话就长了。芈月奶奶洞呢，这个就在玫瑰山谷口。哦，这个洞里的吧，有个石头，天生就长得像芈月奶奶。哦。顺着谷底的石板路再往前走，就能走到陕西、湖北、河南三省交界的三坊街。三坊街，嗯，当年呢，三坊街没修通到县城里公路，这个客商呢就从玫瑰谷底下走，路过洞，进了洞口，哎，就给芈月奶奶烧香，慢慢的呀。这芈月奶奶洞就远近闻名了。后来呢，
三坊街到县城的路修通了，玫瑰谷的石板路呢，被邻省的开山采石也给弄断了。这芈月奶奶香火就越来越少了，现在都成了垃圾场了。哎，作孽呀！哎，春花，赏金啊！我跟你们霞派一个什么礼仪师姐啊？这个清扫垃圾，还有这个狗血一个大事，你得好好的给他们做做工作，明白吧？啊，等咱们哈，把这个陆天灵的事啊给摆平之后，你要保证你们村里人啊再也不能出什么幺蛾子了。要我说呀，这第一书记就是个摆设。啥事儿啊？我呢就是来赌赌金，不用怕的。他就是联合国的派人来，他也得面对现实，不是？这村子，他是一个刚脱贫的村子，村里的一切的事情他都得花钱，你没有钱你就不要聊。哎，你看，眼下呀，往玫瑰谷倒的建筑垃圾是村里唯一挣钱的道，就放宽心吧。把刘金岭这伙人给我整治住，他来八个第一书记，他也白扯呀，他呀。长官啊，我跟你说实话啊，陆青宁这儿我已经安排妥当，妥了。哎呦，干一个。嗯，保卫历史精神，快快上！身份证号报一下，411-321-1989-1020-1016。老杜，刚才我查了一下，大门口的视频监控都已经坏了，没有现场的记录，所以你要认真做好现场的调查记录。你呀，这样吧，把他们都带到所里去。哎，负责人，怎么这样？喂，我是江建国呀。嗯，什么死了？老梁死了？什么死了？心衰啊。哦，那就好办了。嗯，本子，对，他是有个笔记本呐。行，我马上回去就办。哟，老姜回来了。啊，昨天去县城了，刚回来。王支书，那个老梁住那屋，那个西屋，钥匙你有吗？啊，我有一把。啊，你帮我开一下，我去找点东西。啊，行。啊，在这儿呢，你自己去找吧。这个。啊。这几天有没有人去过西屋啊？那老梁、老赵俩人进去过，没别人去啊。嗯，那天你跟老梁去村口看那个翻江路，老梁说他心脏不好，搭顺道车去县里看病。嗯，临走前他跟你有没有交代和说些什么呀？没交代什么呀？没有，没有。现在我宣布，中共楚川县委组织部正式任命白朗同志
为密叶山村第一书记，大家欢迎。同志们，白朗同志啊，是中央国家机关下派的干部，年轻有为啊啊！村里的两委班子要跟白朗同志紧密团结，共同努力，为米叶山村的振兴发展做出优异的成绩。我作为副县长在这儿先表个态，啊，我坚决支持白朗同志的工作。我就讲完了，现在咱们请石书记做指示。刚才李副县长都讲了啊，我们热烈欢迎白朗同志到我们楚川农村的第一线来工作。白书记，我希望你能在这儿抓好党建，抓住人。嗯。白朗，嗯，就两年时间够不够？嗯。啊，让这儿的面貌彻底改变一下。我说的这个面貌，不仅仅包括这外边的山山水水的面貌，还包括每个村民干部的思想面貌。嗯，石书记，您讲的话我记住了，我一定竭尽全力完成党交给我的任务。好，这两年后我可是要回来验收的。好，这遇到困难呀，而且不停地会遇到一系列的大困难，这是必然的。但是大家要明白一点，只要我们相信广大村民，他们就会支持我们。啊，广大村民和干部只要支持我们，和我们一块儿奋斗，没有解决不了的困难。我呢也表个态，我坚决支持白朗同志的工作。你要是遇到什么事儿，遇到什么困难，可以找马乡长，找李副县长，找我都行。嗯啊，咱们上下一道努力，为咱们米叶山的明天一块儿加油，好不好？好啊。那这样，我在省里呢还有个会，李副县长留下陪你们一块儿开会。嗯，我就先走一步啊。好。出事了！出事了！桂琴嫂子，出事了！啊！秦岭大哥，秦岭大哥被公安局给抓了！啥？一开始说是调查询问，后来听说啊，把人保安的腿给打折了。腿给人打折了！哎呦我的天！嫂子，你别着急，他们不人多吗？我们多找几个人，我们叫多的人，咱们去县里，去县里告他，行，秦岭大哥要回来。行，哎呀，走，还去县里干嘛呀？这县里的头头脑脑都在村委会呢。说是来了一个第一书记，咱们啊去村委会，啊，村委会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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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，走吧，咱们继续啊啊啊！你看看啊，这也太巧了吧，这回咋整啊？哎，记住了啊，管住你的嘴。米叶山村两委班子首先要做好的就是维护稳定工作，维稳工作你首先要做好的就是群众的安抚工作嘛。信这事儿所以说呀，你这个人真是无法无天，别再让我给我去一边去，什么玩意儿，干啥呢？领导这那边去，找领导反映。我去看看，出来，给我出来。干啥安静安静，要开会呢，有啥事儿啊？等开完会再说，行吗？都回去吧啊！不是开什么会，我们这有事儿啊！你找领导。县长现在在里头开会，还有什么事儿？有什么事儿？有什么问题啊？啊，这个大家不愿意走，那咱们就说说吧啊。我们就想问问啊，这个金利拆迁公司往我们芈月山玫瑰谷倒垃圾这个事儿，领导到底知不知道？
这么明目张胆的行为，领导不会不知道吧？领导知道，为啥不管啊？为啥不管？你们为啥不管？大家听我说，玫瑰谷是必须要爱护和保护的。但是乡亲们，我们还是要有大局观念，是吧？全县一盘棋嘛，小局的利益还是要服从大局需要的。往玫瑰谷倒垃圾这个事情，我回去还是要仔细了解一下的。领导，不行不行，现在了解啥呀？真的，白二先生，来来，我跟你说，领导都在啊。我是来给芈月奶奶请愿的。芈月奶奶庙远近闻名，我就想问问，为什么政府不归入文物古迹好好保护一下？到处破破烂烂的倒影子，知道吗？啥都不懂，大伙儿听我说，你们大伙儿就听我说啊。这个新农村建设啊，是党中央的统一部署，啊，是个战略大计。各级党委、政府和领导必须要高度重视，抓紧、抓实、抓好，对吧，李副县长？对。可是我们芈月山现在什么样了？啊，这第一，前半村有电啊，后半村没电。原因是啥？因为村干部都住在前半村。对对，真的吗？你说后半村等到后半村要拉电了吧，钱没了。对呀、啊，钱没了，这不腐败吗？生腐败。就是腐败。对呀、啊，第二个啊，村民的吃水问题，到现在还是靠着水窖来存雨水，国家掏钱呢，啊，给我们打了口饮水井，但是不能用，对吧？摆设。还说什么那个，历史遗留问题没有解决完，无法使用。这第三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？我们村的手机就只能当手表用啊，只能看点儿、啊。对呀、啊，这村里没信号。你说要想打电话吧，还得去那什么，那花高价上那个通讯处。要得明白。哎呀，这是买的。啥叫要高价？怎么跟领导说话的？那叫明码实价。您说呢，李副县长？不是你闭嘴吧你吧！我跟你说，就你咋了？你咋了？好，我今天先不说你的事儿啊。这第四。我都让你给我弄忘了。第四是啊，我想问一问，上级年年给咱们拨的这个优抚款和救济款，还有那些杂七杂八的专项款，都哪儿去了？这个您让我先明白呀。另外啊，往玫瑰谷倒垃圾这事儿，我不反对啊。你帮啥？你不反对？我不反对。我跟你说啊，躺着就挣钱的事儿，那凭什么不干呢？对吧？没听他想。关键是啊，拆迁公司给的补偿款。给了多少？哪儿去了？谁经手的？啊，这事你说清楚。行了，别吵吵了，吵吵什么呀？这是村委会，这县乡领导都在这儿，叫什么样子？这不跟领导反映情况吗？别说，行，别说，对，领导才说嘛，反映情况。对呀。哎呀，我说乡亲们，你别闹了。你看，县领导都在这儿，咱们给县领导留点面子，成不成？哎。给领导留面子，我看就不用。啊，二位，今天是县乡两级领导来村里送白书记上任，你们把大伙组织成这样，让我很失望啊！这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，啊？这样啊，大家提的问题，我们都一一记下了。我回到县里，会一一向领导汇报的，然后跟乡领导研究解决办法。这个，大家一定要相信我们县委和政府一定会妥善处理的，好吧？我呢还有个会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大家再说一说意义，好吧？我就先回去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乡亲们，我来说两句啊。今天是我这个第一书记刚刚上任，我也没想到跟乡亲们是用这样的方式见了个面。我在这儿啊，真心实意的跟大伙表个态，我们现在这个村儿确实有很多困难，刚摘掉贫困村的帽子。距离实现现代化的目标
还非常冤。今天我来了，我来干嘛来了？我就是要和乡亲们一起来解决这些困难，和这些困难做斗争。说白了，我就是来干活的，为乡亲们，为芈月山，全心全意，尽心尽力的干，就跟自个儿家人一样，撸起袖子，咱们一起创造芈月山人自己的幸福。我请乡亲们呀，今天能够记住我在这儿的这个承诺，大伙看着我，时时刻刻的检验我能不能成为一个合格的芈月山人。好，鼓掌，鼓掌。那好吧，那个今儿就到这儿，好吧？这是什么呀？不能再赶紧说正事，赶紧的呀！赶紧正事啊！啥正事儿？哎，就往玫瑰谷里边倒垃圾这事儿，有合同吗？谁签的？那茄子跑哪儿去了？他们拿了多少钱？你跟我说清楚！你这哪儿的呀？你这协议的？行，大家得听我说，听我说。脚踩泥泞，手捧真心，你向远方的群起，来到了这小山村，爱家爱护传媒，你走得那么勤，同作一条板凳，你情浓一根深。乡亲往前奔，彻底拔掉群根，你出招那么准，愿我小康梦想。